把清甜的蜜瓜倒入牛奶布丁中，搅一搅就能做的蜜瓜牛奶布丁，冰凉爽滑又入口即化，像慕斯蛋糕一样好吃。先做牛奶层，250毫升纯牛奶，15克白糖，开小火煮至牛奶温热就关火，再取20克吉利丁片。吉利丁的主要成分是动物蛋白，只需冷水泡3分钟左右，泡软就捞出来沥干水分，放入温热的牛奶中，利用余温就能迅速融化。再倒入200克酸奶和几滴火龙果汁，调成淡淡的粉红色。倒入1000毫升左右的保鲜盒，冷藏至完全凝固。再做蜜瓜层，蜜瓜去皮去籽，150克蜜瓜加一点点纯净水，打成蜜瓜汁，倒入锅中，同样开小火煮至果汁温热就关火，放10克泡软的吉利丁片，搅拌融化，放凉至室温，再倒入布丁上层，继续冷藏至全部凝固，扒一下4周就可以轻松脱模。切成大小均匀的块，再挖个小球，跟野菊花和叶子一起装饰一下，QQ 弹弹又香甜好吃，大人小孩都喜欢。